我这个做父亲的不称职啊！我何尝不是呢 口口声声要做人家男朋友，结果连生日都给忘了。生日办挺热闹的，也挺体面，可就是单单把咱们两个人给闪出去了。下面可怎么办呀？什么怎么办？想办法弥补啊！ 我再也不干涉你了，我再也不监视你了，我还要告诉雷达，让他也不要再监视你了。谢谢，谢谢爸爸。快点抱我，姐把我抱不动了。哎呦，真死了！哎。 画好漂亮，谢谢爸爸。是挺沉的，我先把它放回房间。啊！雷达给你的香水。 刚才我给忘了，谢谢爸。您早点休息啊，这么大岁数了还整天盯梢，怪累的。快点睡了。晚安。希望你和这香水一样，给自己和身边的人都带去美好。雷达。